希望了。因为这几年，由于这个外商投资企业的进入，由于这个私营经济、个体经济充分的发展，乡镇经济、集体经济的发展，可以说大连的每年创造很多新的就业机会。那像你这样下岗的人，在你身边你认识的人多吗？确实很多。像我这样下岗的人，我觉得周围都很和我的一样，就觉得心情很忧郁，而且觉得这觉得生活没有什么希望。大连市长薄熙来的权力来自中央，他很清楚自己的界限，只是对大连的事感兴趣。我指的是这个，就这个五环，我认为低了，这应该抬起来。这个五环啊，这是奥林匹克广场五环高的，这不是我写低了，就这个意思。我那个车座旁边呢有一个本子，有一支笔，我看到这一问题在车上随时记下来。这样的话呢，一天大概总得有十几件事儿。每天的开着梦想会也就解决了。大连的发展方向定了，薄熙来要过问每个细节。呢间兴建中的会议展览中心，薄熙来担心原本的格调不够高雅，要亲自去睇。我们想把它做得好一点，跟国际上比较类似。那么就是连它的卫生间你也需要去关心一下。如果卫生间做的档次不够，那给外来的客人，感觉就不好了。所以做市长的这个事情呢，跟其他工作不同，我觉得实际上非常的琐碎，非常的具体。但是只有把这些很具体的、很细小的事情你做得很到位，我觉得这个城市在整体上才能给人以美感。我就是这么一个想法。你比如说，一年我们能够做好100件事，那么我7年积累起来700件事做好，这个城市就会有比较大的变化。在大连人的心目中，薄熙来得到的认同比历届市长都要多，因为他的确在6年之内将大连改头换面。看，承认我是对的。这个我们不可能在所有的方面都取得冠军啊，但是取得几个冠军，我觉得就足以欣慰了。台湾的吕秀莲要样样第一。大连市的薄熙来只想拿几个单项冠军，城市绿化是其中之一。大连人口260万，面积是桃园的10倍，但在大陆来讲只算是中型城市。大连曾经提出建设北方香港的口号，薄熙来上台之后觉得以大连的城市规模很难同大城市直接竞争，於是重新定位为不求最大，但求最好，大搞绿化和基建，希望发展旅游业，吸引投资者。这个方向获得江泽民的肯定，北方香港这个口号亦都改为北方明珠。打野战玩窝剑 ，OK。你中意朱治良咩？大约有1000亩地，原本种农作物，后来大部分用嚟种草。大连搞绿化，市区草地面积大幅增加，而呢度就成为草地供应嘅主要地方。一平方米可以卷2卷，中间拿刀切一下，然后再就这样像地毯那样是卷下来。这一平方能卖6块钱，一亩地660平。一年能卖3茬，一亩地产值达到10000元。卷起的草皮陆续送到市区各地方，新建的住宅小区设计有花圃和草坪。滨海大道杀了很多野花种，建筑物的屋顶设计就很有欧洲风格。They caught my attention immediately when I drove through the streets and drove in. You find them very much in southern France. Nice to see you. 来自德国的西门子公司总裁贝恩斯仲以为自己翻到欧洲。The city expresses a very different mood when you drive into the city because the colors you choose for painting the houses, maybe they are my favorites, but they are all these very soft, nice colors, the yellow and the peach
and so on. So you choose a certain color theme for the city, which makes it very warm and pleasant. 我们大连就你们都看到了吧，就绿化吧，城市建设都搞得比较好。但是另一方面，确实下岗职工也很多的。下岗浪潮席卷全国，大连并唔能够幸免。市政府在危机爆发之前分流裁减了30万人，但是情况仍然很严重。叶童原本是助理工程师，几年前同丈夫齐齐下岗，足足半年找不到嘢做。这半年就是主要是靠积蓄吧，还有朋友的接济吧，父母啊，朋友姊妹，然后接济一些，勉强就是说，活过来了。当时很黑暗的那段日子，就是心情感觉特别不好，就是说自己学了很多东西吧，没有用上，觉得就是像社会像。